电饭锅不通电，我们把电饭锅倒过来，把底壳拿掉，找到这个电源线，往里走，你看这里是2根线，一根蓝线是 N， 我们找到另一根线，上边套着一个蜡管，我们把这个蜡管抻掉，里边有一个温度保险，你看我们换了它就好了。换好了之后，我们还得把这个锅倒过来，顺带把这些杂质给它清掉。如果你不清，它还会收保险。